今天的话呢，我们要来一博城给我金婚的表哥表嫂，然后给他们淘一件礼物，要送给他们的新婚礼物。因为新婚嘛，那我也希望我表哥表嫂永结同心，白头偕老，就是想要去找那种成双成对的一些牌子，像龙凤牌呀、这一种的。美女，有没有龙凤牌？有没有就是一对的那一种适合新人的？那再看一下，谢谢啊。这一家也没有一对的那一种的呢，结婚的送新人的那种有没有？没有，没有，也没有啊。好像现在的这种料子好像也比较少，是吧？也没有，现在成对的都没有，何况是龙凤。不放弃总会有遇到的。我现在都已经放弃找龙凤了，我能找到一对的我已经很满足了。也没有啊，你这个只有一个凤是吧？没有龙哦。然后娘有没有那种龙凤牌呀？有吗？有啊。你们看一下，终于找到了，终于找到了，还是料子，料子不错的这个，它是一个黄翡的，对啊，这个种水超好的，起胶的种水哦，黄色代表着钱嘛，天金又天财嘛，还要撒金的，这一对多少钱呢？一对的价格吗？不用吧，老板娘，是真的，是真的。那么这个料子是真的好，就不能往下再谈谈吗？只是送新人的，你也要给个新人一个祝福嘛，是不是？你看老板娘，老板娘超可爱的，好平易近人的那种，对，真的很漂亮。它这个弓的话比较立体一点，也是我比较喜欢的一对龙凤牌。很多的话，它牌子是一个浅浮雕的，这个比较立体一点嘛，这个工艺的，考虑一下喽，我考虑一下了。太贵了，那个，那个是真的太贵了。然后老板娘的话呢，估计也是新拿的料子，因为今年料子也是特别贵嘛，所以说可能价格就是，我是想着按照以前的老料子的一个价格去给我表哥表嫂来找，但是我估计会有点难，但是我们再找呗，是不是？没有合适的话再回去杀回去再砍砍吧，对吧？再接着再找一下。这种有没有一对的，老板娘？没有一对的是吧？龙凤是吧？这一件。哎，有一对龙凤，这一对是多少钱了？这个白冰的龙凤啊，又找到了一对了。一对的价格吗？有没有厚装一点的呀？因为有点太薄了，因为送给新人的话还是要厚一点的嘛。我想要这种的。这种没有。这种没有，这个型好像薄了一点，太薄了，送人的话好像不太合适吧。像这种的话呢，要高大上一点。再看一下老板娘。谢谢啊，那这老板这种有没有就是一对的，就是龙凤的那一种，就只有这一种的是吧？其实这个也可以嘛，圈彩的，也是一个镂空雕的一个反骨牌，这对于新人带其实也可以啊。这一对的话是什么价格？18000。一对吗？一对的价格挺好看的。啊，其实像这种的话呢，像一个扣头也是很好看的这种，对，很有意境感的、这种的，这种牌子也是可以的。像这种的话多少钱一对的这种？一个5500，那也不贵，价格挺实在，镶起来很漂亮。这种意境感的话呢，东西还是比较多哦。江南雪枪这个超有意境感的。找了这么多家去对比的话呢，其实我还是比较喜欢刚刚那个阿姨家那对黄翡的龙凤那一对的话呢，不管是尺寸还有一个就是色泽都是我比较喜欢的。价格的话我们再去看看能不能谈谈哦。阿姨，我又回来了。好了，我还是比较喜欢你这一对啊。但是阿姨你想嘛，送新人的你说个最低嘛，是不是？阿姨，这个是最低的吗？我是差那6000的人吗？是不是？谈一下嘛，这个价格嘛，好不好嘛？那这个再一个，18000的价格谈下来了，那可以了，阿姨啊，谢谢你啊，阿姨，谢谢。18000的价格是可以的，我怕那个阿姨后悔。然后赶紧给你们看一下这个对中底是真的很老，我真的超喜欢它这个工比较好嘛。18000的价格谈下来，其实我是可以接受的这个价格。你说它一个的话卖一个10000块钱，这种事也是正常的哈。所以最终的话能砍下来一点，我也很感谢那个阿姨，然后可以愿意让一步给我。前面我们刚刚谈的时候，她说一个3万多的是一分的不愿意让，她说真的出不了，真的出不了。当然价格还是感动她了嘛，还是可以砍得下来的。
那我今天这么辛苦找到这一对龙凤牌，是不是也希望我的表哥表嫂会喜欢，然后送给他们新婚礼物，也希望他们能像龙凤这样子成龙成凤，白头偕老一辈子，恩爱一辈子哦，拜拜。